这个女人的手正以一种诡异的角度弯着，但她却感不到一丝疼痛。突然，女人像是受到了某种控制，身体梆梆梆地撞向玻璃。当安娜再次来到实验室，发现墙壁上已经长满了真菌，而那个女人已经不在了，只剩下被撞破的玻璃，而地上躺着一个已经完全变异的人。此人正是女医生，她没有死，正用仅剩的一只眼睛瞪着两人，而她的身上还不时冒着泡。安娜赶紧取样，但此时怪物身上的鼓包突然爆裂，喷出一股毒气，顿时弥漫了整个实验室。为了不让病毒扩散出去，安娜让长官封锁这里，随后在另一个房间里找到个防毒面具戴上。这时地上的女医生缓缓站了起来，嘴里不停喊着我好冷，然后身上竟直接长出骨刺。此时的女医生俨然变成了怪物，安娜吓得赶紧逃出房间，找了个灭火器喷开门边的毒气，冲出了实验室，然后脱掉衣服对着自己一顿猛喷，吹掉身上的病毒。而刚才被毒气喷倒的士兵此刻已经有了感染的迹象，安娜这才发现原来这种真菌怕低温，地下200度的高温正是他们滋生的天堂。之所以亿万年来没有传播出去，正是因为这里的万年冻土层阻挡了他们，没有了传播出去的顾虑。接下来只要拿到电梯钥匙上去后封锁整个钻井就万事大吉了。随后他们正准备进入步行通道，但对讲机里却传来了另一组人的警告。众人望着铁门，不知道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商量过后最终还是决定进去把人救出来。但他们刚进入通道，顶部就出现了一抹诡异的红色蔓延到了洞口，然而却没有一个人发现。感染的士兵好像受到了感应，脸上也泛起了红光。不久后通道里响起了枪声，紧接着一名伤员被抬了出来，根据队员所说，里面被炸毁，已经走不通了。他们在里面看到了长着30个人脑袋的巨大怪物，而那怪物正朝着这边走来。铁门缓缓关闭，但突然一阵撞门声响起，听动静可不像是人类能发出来的，众人只能祈祷门能撑久一点，并立即向后撤离。而此时感染士兵的情况愈发严重，他知道自己走不了了，于是留下断后，其他人坐上电梯继续往下。电梯急速下降，众人被巨大的压力压得喘不过气，终于他们到达了终点。但跟他们想象中的不一样，这里全部结满了冰霜，很明显是有人发现真菌的特性后故意调节的温度。再看看墙上被冻住的已经死亡的变异体，证明了这一点。而要拿到电梯钥匙，就必须要穿过200度的高温。为了拿到钥匙，安娜准备毅然前往，但却被长官劝下，因为他知道一个长官和一个生物学家，此刻肯定是生物学家价值更大。所以长官拿过防护服走了出去，并告诉他5分钟他就会出来。但时间很快过去，长官并没有出现，